小樱非但没有害怕，还觉得自己厉害，竟然真的见到了妖怪。他们不仅温柔，而且善良。小樱简直发现了新大陆。从此以后，小樱每天都会来到森林里四处奔跑。她为她取下挂在树上的帽子，在小河里放小船，围着大树捉迷藏，在微不足道的小事也能让小樱开心的不得了。小樱看到阿金在草地上睡着了，她很好奇面具背后的样子。小樱把手慢慢伸出去，眼神中充满了期许。没想到面具下方也是一张洁净的面容。小樱好奇他为什么老是戴着面具，他告诉小樱，只有戴着面具才像一个妖怪。其实还有一个原因，你知道是为什么吗？时间很快，这个夏天就要结束了，小樱只有在夏天才能来爷爷家，下一次见面将是1年以后。做完告别，小樱不忍有些失落。只见阿金停下脚步，弱弱地问了一句：来年も来れるか？小樱肯定地回